他都有很多很多的菩萨。就是礼佛中也是有很多愿力的，是不是？因为我那天读着感觉就是念念这周于法界广度众生皆不退，乃至虚空世界界众生极愿烦恼尽，就感觉你们还有很多话，就是像那种很大的愿力，是不是念礼佛还可以增强我们的愿力啊？那当然了，开玩笑了，愿力不要太大。嗯，我告诉你，礼佛里边本身都是有很大的愿力的。你看看，你看看最后那一段里边，对不对啊？啊，你想想看，各处菩萨众会中，于一城中成数佛，就是你就是在人间，对不对啊？他都有很多很多的菩萨的，无尽法界啊，成一然什么意思啊？就是你有这么多的无尽无边的法界，对不对啊？你这个人间的那种灰尘啊，这种五欲六尘还是在的，但是你要深信诸佛皆充满的，对不对呀？而且你各以一切音声海，就是你只要听到菩萨的声音啊，你的心胸像大海一样的这个宽阔呀，对不对呀？嗯。啊，所以普出无尽妙言辞，这还不懂啊？就是你只要能够听到菩萨的声音，你的心中就会散发出无穷无尽的啊，这个妙言辞什么意思啊？就是你会得到很多菩萨的加持，让你心里明白很多做人的道理。言辞就在人间用的嘛，尽于未来一切劫，不管在今后将来碰到什么样的劫数，赞佛甚深功德海。只要你跟着菩萨，只要你称赞佛，所以你才会跟着佛，而且甚深就是要学得很深，你就功德如海，一切灾难化为祥了。这还不懂啊？哎呀，师父这一解释我们就明白了。念起来就有经文，你们不问我怎么讲啊？我多少经文要跟大家讲，我都来不及讲啊！我念经一遍，你们不知道要念多少遍呢。现在明白了吗？明白了，师父开示太精彩了啊！谢谢师父。南无大行普贤菩萨。